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落岛红鸡是脊索动门的动物，耳垂红色，喙红褐色，皮肤脚趾为黄色，羽毛深红色，尾与黑色有光泽，体躯中等，背长而平，标准体重成年公鸡 3.8 千克，母鸡 2.9 千克，蛋壳褐色。落岛红鸡母鸡的性成熟期约180天，雏鸡生后6月龄开产，年产蛋量200个以上，蛋重55至65克。通过不断的选育，产蛋性能还在进一步提高。现代养禽业多用其做副本，与其他兼用型鸡或来航鸡杂交，各地均有分布，产蛋和产肉性能均好，是一种经济价值很高的动物。